我们从那个前面的人帮我们打灯开始。喂喂喂，123，123。嗨，大家好，我是敏。嗨，大家好，我是欣。欢迎来到敏感话题。我们今天要聊的主题是可莉工程师选秀。现在这个时候应该已经就是选秀的结果都出来了。对，我们 vlog 影片也上。对，应该就可以看得到，就是很可惜我这边是没被选上。啊，你有觉得很可惜吗？我还是要先这样讲啊。好，其实我们现在应该看得出来，我们就是一边开车一边在录音。一方面是因为难得只有我们两个的时候，就是没有小孩。然后一方面是，其实我觉得回到这个场景，就蛮像我们一开始想要拍 podcast 的感觉。对啊。因为我们那时候一开始就是我们很常在开车的时候聊一些排球圈相关的事情。对。然后每次聊完都觉得啊。应该可以跟大家分享，这个应该要把它录起来之类的。每一次想到的时候，其实回去再想办法录，重录，那个感觉就不一样。对，就只是在已经想好的稿本，然后再重复讲一次。对，然后感觉就很不流畅。对，所以我们现在觉得，我们就直接架起来，在车上开始录。对，反正我们已经知道我们想要聊什么，那我们就架好，然后随性的聊。你觉得这一次的选秀？选秀嘛，我觉得这次你觉得这次选拔办的怎么样？这么快就进入这么主题哦？就那个啊，就像 vlog 这样子啊，都看完了。那我要先讲一下，我一开始知道可莉要出队的时候，对我其实对这个队是有一点期待的。是因为毕竟它是跳脱学校体系。对，因为现在的企业联赛就是大家都知道，就是美建有就是师大嘛。然后彰师啊，然后中原啊，就是都是以学校为班底，除了台电，就有点像是比较长期的大专联赛那种感觉。对啊，对，所以可莉出来开的时候，我就觉得这是一个很不一样的开始，对，很不一样的开始，而且新的身份的球队，对，而且也是一个比较不是典型排球圈或者排球教练出来组的队。所以那时候对于这支球队会觉得。好像是一个不一样的环境，然后也会觉得有机会的话想要试试看这样。对，然后再来是他又公告要选秀，对，觉得这一件事情就做得很好。虽然企业联赛也有所谓的选拔，大家可以去看我们的影片，就是我们之前有拍过企业联赛选拔在干嘛。对，但是其实说真的，企业联赛的选拔很常是一个形式，就是老师通常都会先找。就先问问看自己的学生，对啊，已经有觉得可以先试试看的球员，他就是问一下，对，然后叫他们准备，然后去选拔这样。对，那如果在选拔的过程中，看起来是 OK 的，对，那就是你了。这样，对，我觉得这一点没有好或不好，但就是你基本上算内定吧，就是你一开始就知道你有80%的几率会上。可是内定这件事情怎么会有好？就是对外面的人想要参加的话，就是不好。你指的是？对于普罗大众的公平性，对啊，因为你照理来说，你办选拔、办选秀，你就是要做一个公平公正的竞争嘛。对，不然你没有必要办这样子的规模啊。对，你也不需要开放大家来选。没错。对，所以照理来说，选拔逻辑应该是这样。但在企业联赛那边可能就是流于形式。对。那所以可莉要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很期待。就觉得会是一个不一样的开始。殊不知呢？殊不知，我先吃个披萨，我好饿哦。因为我们等一下是去练球的路上，对，所以我等一下没有时间吃东西，所以我可能会边录边吃，请大家多多包涵。然后我们回来的时候，应该如果还有体力的话，我们也会录关于练球这件事。就是对我来说，我觉得可莉这边，因为我从打加上美开始，然后就一路打，然后后来。因为加上美跟可莉这边主揪都是新竹这边的人，所以后来在因缘际会之下，是这样念吗？因缘际会之下，对，是因缘际会啊。反正就是他们两个主揪就有机会搭在一起，然后后来才出比较多是可莉加上美这个球队。然后那可莉加上美这个球队也打了1-2年吧，不止吧？就是合并之后已经1-2年了哦。对啊，差不多，差不多。因为你之前是有单独去打可莉。对，也有打过，然后也有打过加上美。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可莉还有加上美都是外面报菜市场杯的队伍。对，就比较尝试在外面揪团打比赛，打社会组的比赛，对，那种一个周末的那一种。我们很多影片都是跟着他们出去打球。对。
然后那时候觉得，哎，有搭到可丽这边，好像感觉队伍有点不太一样。就他们可丽这边的话，稍微的人比较固定一点。其实有一阵子的加上美也蛮固定的。因为我觉得加上美的固定是大概2-3年会换一批，2-3年换一批这样。是啊，就是看大家的状态维持的怎么样。对，然后看学长怎么找人。对，然后可丽的话这边比较固定了。而且可丽我觉得比较不一样的点是，他会找他手下的员工。对，麻烦你补充说明一下他们的这个文化，对他们的文化长怎样？可丽老板他基本上他是在新竹这边的高层主管吧。对，就是科技业的高管。对，那就是他会引进一些所谓的体保生，把他们引荐进到新竹上班。上班的地点可能不一定，因为有时候有些人好像是台积电，有些人是联发科，但是他们基本上就是都是在可丽老板这边，然后分派的每个单位可能性质也不一样，所以这个就是看他们个人。但基本上他们也会跟可丽小站还是小站，可丽球馆，对，跟可丽球馆有一些关系，就是他们也会晚上在那边教球啊，或是在那边顾球场之类的，所以变成是他们在那边在新竹那边经营了一团自己的排球市场，这样排球生态圈。对，一个完整的生态链。对，然后其实那时候可丽也有找你去他那边工作，然后打球。有一次比赛的时候，永信杯，然后聊到这件事情。但其实那时候你是第一次打可丽。对，那时候第一次打。对，然后就有聊到这件事。我那时候之所以没去，是因为我在想说，我们的家基本上在台北，所以如果说要我固定的往新竹跑，对，这样子。第一是交通啊，长时间下来交通会蛮累的。然后第二是，万一我在那边需要加班，那是不是会回不了家，还是之类的？一方面是上班啊，上班的地点远，然后再来是俱乐部还是在台北嘛，就是你终究还是都要回来台北生活上课。对，那时候还没有小孩哦。对，那时候还没有小孩，所以那时候考虑的时候还比较少。对，我们还甚至想说有没有需要，就是我们就一起搬去新竹。去那边租房子。是。不过后来因为种种条件，在沟通的过程就觉得好像维持现在的工作比较好，所以就婉拒了。对，后来就没有去成这样。不过虽然没有去那边工作，但接下来你都还是有继续打可丽这个球队。对。去新加坡啊，然后打一些菜市场杯啊。对，其实中间的2年其实也打了很多可丽加上美。没错。所以呢，这次在选拔的时候，在选拔的选秀的消息出来的时候，其实就很多人密你说，有没有看到？这就是叫你要去报的意思。对，或者是说，是要回去球场了吗？对，因为就是其实我觉得大家的想法就是，你已经在可丽那边打球那么久，那照理来说应该有你的一份，这样。对，有你的一个位置。是。那可能对你来讲，参加选秀就是一个形式。对，可能会偏向这种感觉吧。对，但是我们就觉得啊，不管怎样，反正消息出来了，我们就去报名。对啊。在去选秀之前，就是报名之后，对，然后去选秀之前，就还有隔一阵子。是。那时候也有跟其他朋友聊天，对，那我们就隐约有听到一些消息，就是知道说其实他们已经有内定一些人了。对啊。对，那些人是谁，我们也都知道。那我们也不方便在这边直接讲，因为名单还没有公布。对啊，等到公布再说。对，但是应该绝大部分人都有看过他们啦。对，是大家应该是算熟悉的人。对，那反正我们就觉得既然已经有内定，那内定的人是他们，我们也不意外。对，就觉得因为毕竟他们就这个生态圈里面的人。是啊。对，那至于你没有被内定，你很有可能就是那个需要去走个选秀过场的人。对，我们就觉得也还好。对，所以我们就抱持了一个平常心，然后就尽量去发挥的心情去选秀。对。选秀呢？选秀当天你的感觉是什么？选秀当天，其实一开始让我觉得比较困惑，或是让我觉得比较难以好好的表现的点是，第一个是我们一开始就先很连续攻击。你说测验项目？对啊，就测验项目这件事情，它一开始就是帮所有的攻击手们排连续攻击这样。
因为攻击手也多，所以你举球员也多，对，举球员也多，所以每一个攻击手搭配到每一个举球员的机会只有一次，对，所以这有点尴尬。就是我讲清楚一点，就是比如说大炮手是先从打1号场攻开始，那有5个举球员，对，那假设有10个攻击手好了，那就是1、2、3、4、5号举球员各举1颗给这些攻击手，对，然后就换2号举球员，对，所以你在打那一个战术，跟每一个举球员都只会配到1次，所以基本上没有容错机会，然后你只要有一点失误，所以就会看起来不好看，对，看起来不好看，对，然后再来刚好那一天我就是被安排在第一个人，对，第一个号码，然后所以我基本上所有的球，因为都是举球员第一次碰举球的这个动作，然后所以举出来的球每一个都是需要调整，每一个都不是一个稳定的球的球质，对，所以现在变成是我每一颗球基本上都在，反正你就是被练手感的那一个，对。但其实我觉得就是从我们录到的影片里面看起来，你也没有处理的很差。就是球可能不到位，但是你也没有因为这样就是乱打，或者是完全没办法打。是啊，我都是瞄准大直大血啊。对啊，我就觉得是还好啦，就是还好。但是这是一个就是让我开始觉得有点怪怪的点。你可以继续先讲你。然后再来下一项是，就其实对于主攻手来讲，并没有任何的接发球相关的测验，然后就是对耶，然后再来就是大炮打完，然后换打后排嘛。对，前排打完打后排，后排打完之后换快攻。马库吧，我不记得，反正就是换马库跟快攻。对，然后他们打完之后，然后就换发球，发完球之后，全部的人发球。对，全部人发球，然后就一人发一颗，一人发一颗，然后发完之后总共5圈，就所有人一共轮5次这样。对，然后就开始要比赛。对，就是完全没有防守相关的测验。对，所以这个感觉其实不知道怎么说而且在自由攻击，因为攻击手很多，举球也很多，所以其实拖超级久。对啊，可能有1个多小时。对，其实我现在突然想到，其实不应该一台球车，然后只有一次就一个人，一次就一个人，应该2个人同时，然后你知道一个 double 的次数。你说2个人同时，就是像一次下去2个举球员，然后都举就1号跟5号，1号跟5号。你说两边同时打？对，然后多打几轮。你知道吗？这样子感觉效率上比较好。可是这样可能就会很难观察，就是因为只有一个教练嘛，是他不是一个团队在看。好吧，我只觉得对，但是我觉得这件事情其实也一点都不影响。就其实我从他们安排自由攻击这件事情，就是我看了大炮打完1号之后，我就知道，我觉得这个选拔也只是一个形式。就像我们刚才讲的，你举球员每一个举球员在同一个战术只跟攻击手配了1次，对，其实根本看不出一个所以然。对啊，所以因为基本上第一它还有包含自由接球对，自由性接球，就是自由有4个，对，2个在对面这边帮你们轮接，就是抢死球或是接发球，对，然后对面2个接你们的攻击球，对，但是自由攻击，自由站在对面是要怎么接球？防守。就根本就只是被当靶子啊！对，我就觉得这个安排就是其实很没有意义。对，后来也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安排，因为名单上根本没有选自由。对，最后邱星那边跟我靠北说：“他们根本就没有选自由，那干嘛？”对，他说：“那干嘛要招自由进来选？”他超生气。对啊，我觉得如果你一开始就没有要选自由的话，你真的不需要公告这个位置。但他说不定他其实想要选，然后4个都不行，这样。就4个都没有比他内定的人好，有可能吗？说不定就是现在来应征的自由更好了那就把一个内定的多选一下，或是多选1个起来也没关系，说不定是这样啊。也是啦，但是好，这就回到一开始，就是像 YouTube 那个我们那一支 Vlog 影片下面有人问说，是不是一开始就知道要选多少人这件事？对，但他其实一开始什么都没有公告，对，他都没有讲，他没有说要几个大炮、几个蓝中，什么都没有，就是都没有讲。然后再来是他们在公告就是可以去视讯的名单的时候是有分组的，对，有学生组、社会组、工程师组。那其实，在这个我那时候看到的时候，我就在想说，这个分组是什么意思？是他每一个组别都有一些保障名额吗？就是说每个组他都要选哪些人，就一定人数的人这样。对。
来让整个队伍的组成是多元的，或者是有一定怎样的比例的。对，其实现场也没有提到任何这方面相关的内容。对，然后选出来显然也没有。对，所以就不太知道他们这样子的操作是什么，还是只是要让选秀的整个结构看起来很专业，因为这个显然也跟他的评断标准没有关系啊。就是组编，就是你社会组可能大家就觉得你经验比较多，所以会有个不一样的选拔标准。然后学生组可能就比较松一点，那工程师组可能就是因为有专业能力加成，这样。我不知道，要看你现在是什么工作嘛。对，我不知道。对，所以工作加分。综合以上啊，就是包含这个分组上不知道意义在哪里，然后跟一些项目的安排、测验项目的安排，然后再加上当场其实看得到他们那边的工作人员面对选秀的一些态度，你就觉得其实好像没有那么严肃。哦，你说你那边看起来对，就是你因为你在场上嘛，你不会观察到旁边的人，对，有点难。对啊，因为我就在旁边录影，所以我就可以观察旁边的人。那我就觉得好像他们也没有很认真在看，所以到底就觉得那好像这个选秀就是个形式。那至于这个流于形式到什么程度，我不确定。对啊，是不知道他们还有没有什么要考虑的部分。但反正整体来说，感觉没那么就像你说严谨。但不错啊，他们一开始都有给什么布丁饮料啊、香蕉啊。我觉得这真的很好。对。而且那时候我看到的时候，我就想说，所以等一下测验会很操吗？对，我也想说，是会累哦，是不是会会让你们很累，所以才会发补给品？对，殊不知好像你有流汗吗？没有。然后我在那个比赛里面，然后打了超级多休闲球。对，我那休闲球就印证从一个什么教练席那边举过来。然后再从那个跳发底线再举过来，然后什么球都有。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我那天平均打的攻击球也在大概2.5米左右开。因为我们有跟很多教练团里面的人一起去选。对。那其实我们事后再聊啦，他们说在打对抗的时候，他们大概心里也有底。就是觉得这个选拔就是一个形式，心情上也就没有那么的紧张。我那时候想到那时候跟博凯和一聊，然后就突然想到一个集合选过青年队的全部都对啊，就是因为他们这个选秀有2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初审，对，就你要先填一些你的个人资料、个人简历、经历这样，然后他会再去筛选人，然后再通知你有没有第2阶段。对，然后其实我们身边有一些人是第1阶段被刷掉的，对，然后我们就猜说那可能就是没有一些大赛经历，对。但是后来呢，看到最终选拔出来的名单，就是有大赛经历的也都被刷掉了。对，很好笑，你们这些全部都有进过代表队的国家代表队的，全部被刷掉。没有，国家代表队是某种诅咒，某种负的 buff。显然经历不是重要的。减分项。就是选拔之后，其实我还有跟可丽加上美出去打了2个比赛。2个吗？对啊，一个新竹市长杯啊，对，然后还有那个云豹交流赛啊。然后我们礼拜6因为我要上课，所以礼拜6我没到，但礼拜天我有去，然后跟小胖他们一起打。礼拜天的时候因为太早，然后老婆在家里顾小孩，所以就只有我自己去。然后打了3场比赛嘛，3场6局。3场6局，对，然后3战2胜，3场6局，然后拿到冠军。场上有阿喜是选上的啊。对啊，对，除了阿喜以外都没上，也没去选，只有我去选。之前在另外一队，对，他们那一队打第几啊？第3吗？反正他们4强的时候被我们打掉了。然后再来在隔周我们去云豹交流赛。对，云豹交流赛那时候在学甲。对，办在之后要出影片。对，我们会是这个先出来？对，这个先出。对，那之后会出那个学甲的那个云豹交流赛。其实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交流赛的机会。有啦，那时候就是学甲家长会有说明这个机会。对，说他们其实是一直都有赞助关系。对，所以他们才透过家长会去凑成了这一个交流赛。然后基本上是要让学甲的小朋友
有一个见习观摩的机会，对，也很好啊，就是一个对于基层排球的正向影响。对啊，让他们知道什么是职业联赛啊、球员啊这些，对啊，然后让他们有更远大的梦想，对，然后可以好好打球。对，我觉得这蛮重要的。对，就是有一个比较远大的目标。对对，然后在那个活动的时候，我们有跟就是选上的人聊天，就是后来才知道选上，但是就是有去选拔的人，然后我们就在聊天，对，然后才知道哦，他们其实是有事先被通知去选拔，对，算是被找去选拔。对，但是也没有说就是确定这样，就只是说哦，那你先来选。这样是好像是对，就一开始啊，那后续好像就有说可能就确定这样，然后那时候在聊的过程中，大家也很惊讶说，原来他不是被内定的，对，就你啦，你不是被内定的，对，他们也觉得啊，竟然没有你哦，这样，然后我想说，对啊，为什么没有我？而且我还在可力加上面打了这么多球，对，真的。所以后来那个云豹交流赛过后2天吧，就名单就出来了。对。然后呢，汉义博凯就非常生气的杀来我们家，我们就有一个落选互助会。但说真的，我其实就像我刚刚讲，我那一天看这个选拔流程，我就觉得这是一个形式。那这个既然我会觉得这是一个形式，就代表有人是被先选好的。对。那我就觉得我们不是那一个被先选好的人。是。因为说真的，你已经打可力这么久了，如果你一开始就是在里面的话，他不需要，他其实大可以先跟你讲一声。对。对啊，就是都有联络方式，也都蛮熟的了。对啊。就是理论上是可以讲这样子。那如果他说想要公正公平的话，那他就可能就是要赌你会来选，然后选你。可是如果他真的是很想要这个球员，他不需要赌这件事情啊。对。所以反正那一天选拔完，我自己就觉得啊不会上，但我其实没有这样跟你讲，因为我就是怕，就是你会很难过。难过。对，就是发现你会很失落啊，就是毕竟你也是要来努力一下，然后我就跟你说你要准备你不会上哦，这样。可能超白目，是，我是觉得还好啊，但是就是当然会觉得说有点可惜，因为毕竟就是还是想要打一些比较是想要打球啊，对成绩比较高的比赛，对啊，因为现在不是企业联赛就是职业联赛嘛，对啊，但就觉得这样子的话，就再想想看怎么办。对，反正职业联赛也要选秀。对。那至于选出来的名单，好，我们先说一下好了。选6个出来，你有什么想法？选6个有什么想法？对啊，就是你看到名单了。我看到了当下会觉得就是一个的问号。因为那时候你去新竹市长杯的时候，对，有跟主揪聊到选拔的事情。对。那时候主揪就有说。教练的目标，对，好像应该是要对付台电，就是以台电为目标。对，那个以台电为目标，不是说就是拿下冠军而已，而是在例行赛的胜场也可以赢台电这样。对，就是胜场数可以比较多啦。对，所以那时候我们有想了一下，台电的特色是什么？就是高嘛，然后默契比较好。对。那所以相对而言，可能你们也需要高，需要选高。对。然后我觉得蛮重要的是攻击突破的能力吧。就是不能只有打，因为他们的中跟的也不错，所以他们的拦网并起来是还不错的。所以有些球如果是只有往下打，往场内打，其实是不够的。对，就是个人突破能力要好啦。所以看到名单的时候，其实会想了一下说，那有没有符合这个预设的目标？对。那可能在我们看来觉得没有，或是不足、不够，或是无法想象他们要怎么去处理这样子的目标。
哦，对，可能是比较难想象最后能怎么达成。对，因为其实这些人我们也不熟悉啊，对，就是不确定他们成军之后会长什么样子，对，不知道他们可以练到什么地方。对，但比如说像选印证，就会觉得哦，大概可以理解，合理的，对，就是因为选印证高度就觉得很合理。然后其实看到只有选6个的时候，我会觉得哎，真的是蛮少的。对，但因为我们本来就知道他们有内定的人，但我们也不知道内定，就我们知道的人里面，其实也没有很多，所以加这6个，他是只打算抽12人名单吗？不知道哎，现在目前那样子看起来，也许是12人上下，12或15吧，就是对，理论上是15人啊。我们之前的报名都是报15人，可是最终是14人啊。最终是在球场进场内也是14人，对，第15人就是有人受伤换，对，或是下半季换，对，看看他们什么时候会公布正式的其他人吧。我对啊，反正我觉得都要等所有的赛季结束。对，上次去新加坡的时候，其实有跟他们聊很多。哦，对啊，那时候就隐约听说有一个远大的目标，对，但没有想到这么快就成军。那时候去打，其实有时候手感都蛮不顺。就去新加坡的时候，对啊，因为都在顾小孩，其实没什么机会碰球。哦，那一阵子啊，对啊，那一阵子是你碰球碰比较少的时候。但其实看起来也还好。我觉得那时候有点是体能上可以啊，但球感上不行。对，反正整个选拔前中后大概就是这些想法这样。就看一下他们接下来的表现吧。对啊，最后就是要在球场见真章啊。对，就是我觉得有个留言的人讲得蛮清楚的，他就说，就是没有你可能是想要试新血，但毕竟赛场很残酷，对啊，我觉得确实，就是比赛就是要赢嘛，尤其打企业联赛，对啊，你企业联赛不是，就是你这个队也不是学生队，就是说你是来这边练兵，然后以大专联赛为主要目标，对。那你这样子的成立来到这边，你就是应该是要以就是可以能赢就赢的角度，就像一开始的联庄这样，对吧？就是要尽可能全胜，对。而且毕竟又大部分组成又是社会人士，也不是学生的，对吧？你们面对自己的技术跟可以发挥的潜力，一定是有一个更高的目标。对。不过那时候在选拔开场的时候，老板不是有讲一些话吗？他就是可以啊，可以也有出来讲一些话，然后就有描述了一下这个愿景，就他说也许未来会发展成 A、B 队，就是一队去打职业联赛，一队打企业联赛这样。然后当下我就觉得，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他办这个选秀蛮合理的，就是而且选秀那天来了很多人嘛，对。我就觉得那他应该是想要选很多人，因为如果你未来是想要分 A、B 队，你一定要趁早开始养自己的人，是啊，那你才有办法真的去筛人出来，去 A 队，然后跟 B 队，去应付不同层级跟强度的比赛。是，对，没有想到还是只选了6个。对啊，那他指的是可能也许是明后年吧，但是其实也很近啊。对了，我觉得其实如果要组一个强度高的球队，其实半年很短，半年很，对啊，蛮急的。对啊，就是你大家的磨合，你不可能到赛场上才真的在磨合，以赛代训。对啊，不可能吧？不知道，所以我以为一开始他会选比较多人，可能就是陪练。不过这也要看他能不能有没有办法养啊。对，是啊，我觉得养球员也是养不是上场的球员也是蛮贵的。不过都有这样子的目标，也许就配套措施要跟上。他还有讲到会有啦啦队。对啊。对，所以应该是企业联赛就会有啦啦队了吧？应该是吧。对啊，这个啦啦队文化，排球圈的啦啦队文化也是蛮有趣的。这样也比较有人气啊。对啊，是啊，有个卖点。就是看啦啦队顺便看球。你说像我妹这样吗？对啊。就是你觉得，就你现在整个事情都已经落幕一阵子了，对，名单也出来一阵子了，对，你有觉得在这整个选秀的，比如说事前的准备公告、
选秀中或是什么，有没有你觉得最可惜的点？除了流于形式这一点以外，你说整个过程哦？对，整个就是比如说公告消息出来到名单出来，对的整个过程，你有没有觉得最可惜的？我自己觉得最可惜的是，我还是觉得是测验项目哦，就我觉得那些测验项目没办法测出一个人的实力，就是你没有特别给他一个怎样的目标。那当然，你就是让大家就是跳起来用力往下垂啊，这样子谁不会？这个目的是什么？因为我觉得今天赛场上不是这样打球的啊。实际应用上，你要得分，你其实要这样子跳起来往下打的机会不多啊。就是你第一个，你举球要举得够好，然后篮网要被调开，然后你要有高度可以往下打。对。啊，可是自由攻击就这样往下垂啊，也没有特别指定什么位置，就是打6号位定下去。对，这样子。没有指定啊。对啦，但是大家想要往下定的话，就会定在那边了。对。啊，这样子就没有什么意义啊。那对啊，应该追求的应该会是有拦网的时候啊，你打路线，然后能打多刁钻，多有机会得分之类的。我觉得像这种评断比较符合赛场上需要的。对，就是你有没有手法。对啊，就是我觉得在那个攻击项目的部分了。然后防守我倒觉得就还好防守其实一部分是手感加上反应。可是手感跟反应也很重要啊。对啊，但是我觉得没办法做到这么多像体测之类的东西。不需要做到体测吧？你像企业联赛选拔也会做基本的定点防守。没有吧？没有吗？没有啊？没有吗？没有。企业联赛选拔之前大概就像这样。但是他们的攻击次数比较多，组数很多。对，次数比较多。所以就是会重复配到，然后看得比较久这样。对。所以我觉得那个稍微比较有公正性一点，因为这次举球太多嘛。那为什么要这么多举球？对啊，就是如果你真的想要好好的选人，你就应该要把那个配合次数弄好，拉高，然后人数少一点，降低，或者是你就是分组分天，你就不要一次就要硬要塞在一个早上把它弄完。对，然后对，还有一个可惜的点是，他本来就说公告说10点。对，到现场之后说延后1个小时。对，但是像我们从台北下去，就是我们就已经提早出发，提早到，然后在那边，然后再等1个小时，然后也不知道为什么。对。不过还好延后1个小时，因为修行又差点迟到。你觉得最可惜的是测验项目？我觉得最可惜的是，就是它整个过程，就你公告选秀出来，其实就是引起很大的回响。对。然后公告进入复选的，就是那个可以视讯的名单的时候，也有引起一波回响。对。然后后面就没了。然后直到名单要开出来之前一天，PO 了一个 reels，那就说集结了很多好手来选拔这样，然后拍了一个 reels， 发了一个 reels， 然后再来就直接公告名单。对，就我觉得其实以一个职业球队来看的话，这中间有太多行销点了啊！而且这个行销点是你可以也不用带到公告测验项目，或是你要选多少人，这些资讯都可以不用透露。对。可是你可以借由一些，比如说老板的访谈，或是对于跟教练的对谈等等的这种小采访来铺陈大家对于这个球队的想象。对。对啊，然后或者是选拔当天也可以出很多支影片，是给大家看说有没有大家有看好的选手，就是可以增进跟观众的互动。对，可以趁机冲一波啊。对啊。是。对，但是我又觉得，就是雷声大雨点小，就是有点这样的感觉。然后那时候好像看到那个 reels 也看不太出来是拍了什么。他没有锁定人拍。对，他没有锁定人拍，都在拍很多空，就是右边左边都有人，但中间是空的啊？是吗？我记得好像是。我没有看得这么认真。但我就觉得就是告诉大家有一个这样的流程。对。然后那时候是说那个 Viola 采访的人都没上。对。就蛮好笑的。后来我有去看 Viola 的影片对。下面很多人留言说张明要回来了吗？知道。对。人家要去留言说显然没有。
好啊，等下去。但其实 Violo 的影片好像也没有太多你的画面，因为他们可能知道我们也要出影片啊。我跟球文在旁边都有聊天。哦，还是因为我在场上的时候你们都在聊天？没有吧？我有拍啊，我有认真的拍。你有拍啊，但他没拍啊，因为他在跟你聊天啊。没有啊，我们两个取镜的角度就不一样。哦，好吧。哦，你说行销的部分？对，就是我觉得，因为他一开始就感觉就是有要做行销啊。对，而且都有很多采访报道什么的。就觉得是有想要做这一块。对，而且我觉得他们也很适合做这件事情，因为他就是一个很不一样的球队，而且又是一个新成军的球队。对，就是毕竟是需要让大众介绍的。对啊，是啊，就是一个，而且他们的组成算是蛮特别的。对啊，就是大家靠运动进斜杠。对，其实我自己这样子，我也是算是有这样斜杠嘛。其实这样子要斜杠大前辈耶。哇，又工程师又要运动。对。但觉得其实这个压力蛮大的，也不是说压力很大，就是我自己在那边的切换是蛮需要。那是因为你的主管不知道你在打球，但是他们的主管是球队老板。曾经也是有啊，那是之前的对啊，但是后来就是觉得不需要公司混为一谈。对啊，但是我觉得就是切换来是一个问题嘛。当然，如果他们跟竹科的其他主管都是有套好的话，那当然是可能就可以省去这些麻烦。对啊。我自己在这边，如果是我自己像我自己这样子要努力的话，我就必须要跟老板说啊，家里有事，我赶快走。其实也没有啦。对，没有，但是几乎没有。但是我会给他们一个看我要赶快走的那种。因为你会有压力，时间压力啊，练球的时间压力。是啊，但我就是这样子来的。而且你那时候是要跑台中练球。对，那个不太一样啊。最后那一班没打倒，就是我今天请假。对，那时候请假没有练球要被扣钱。对啊，但我觉得不知道，我觉得虽然我们像我啦，高德啦，其实我们这样跑。其实不轻松，是啊，真的不轻松，因为回来也是需要时间，也不轻松。但是好像球队并不会，就是我们的老师教练并不会觉得，你会很累。好，停，那个太阳神话题不要再聊了。对啊，所以不需要。不要炒冷饭。但是没有，有时候不需要，但我只是想要跟你说，就是感觉他们，他们不觉得这件事情是很疲劳的，他们觉得，你有来了，然后好好练球。这样，你知道吗？也许他们只是没有讲出来，所以变相的是不用让我们上场，我们可以直接干领钱。有可能啊，他就觉得你上班很累啊，所以你们就站在后面就好，还可以赚钱，这样不是很好吗？殊不知我真的是超想打球，但你跟高德是那种很想打球的。对啊，所以我们才来啊。对，就是每个人看事情的角度不一样。是啊，但都过去了，现在已经很多人不知道太阳神是谁了吧？应该是。毕竟都有人在留言说，Google 了之后才知道你是有打气脸的人。对，你是过气球星还是其实你没有球星，你是过气的人，过气选手，过气球员，过气的，对，过气球员。好反正大概就聊到这里。对啊，差不多了。对，我们要练球了。对，快到练球的地方。好，试试看这样子录起来怎么样？对啊，如果顺利的话，我们就可以多尝试这样的录影。对，如果有这个机会啊，还不错啊。如果因为车子里面空间上蛮安静的，对，但缺点是有点暗。就是我们可以白天出门的时候录，如果有白天出门的话。好啦，那就先这样咯。对，拜拜，拜拜。